俺闺蜜给我吐槽，她老公睡觉打呼噜，她准备离婚了呀。赶紧离了吧，天天笑着离婚。她俩离婚最主要原因不是她老公打呼噜，还是她老公挣不来钱，天天这那那。她老公要是一年挣个200万，你看她离不离？她老公但凡一年能挣个200万，可以说晚上睡觉哪一行不打呼噜，她媳妇都睡不着，知道不？她听着她老公打呼噜，那都是一种享受，跟听音乐似的，知道吧？睡不着，他俩都赶紧离了吧，谁也别耽误谁，知道不？谁也别恶心谁。那人呀，他一旦挣不来钱，是不是？他呼吸都是错的。你挣不来钱，你呼吸他都嫌你，他都嫌你呼吸的不匀称。不，别管他那事，知不知道？以后他再给你吐槽，你就说那我也不知道咋回事，你各自想想吧，是吧？不叫这种人影响到你，好，离婚。